毛杆。哎呀，这个毛杆，看吧，这个，哎，我就吃上面这点，上面这个我不吃。下，来一个小迷你，哎，大米，哇，撒的到处都是，你看，看到没有？那大米就是这样，一粒一粒的，哎呀。这种是迷你的八爪鱼，这种小不点儿，它的牙在这个地方。我教你弄海鲜，你给我个双击可以吧？红心就是。没吃完，把它吃完，不然浪费了。别吃太烫了，太烫的话，他们说对食道不好。配点酒。你要喜欢吃的话，你就给我个双击行不行？这一个差不多1斤，差不多，给个双击哈。